关我什么事啊？是他打你的。对，就我打的，怎么样？哎呦我的妈！怎么了？手脚不行啊？哟呵，干嘛去啊？哎，不要这个，我就要你那个皮的。有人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睡觉。干什么？有人。哎呦我去！哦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哎呀，又不疼，叫什么叫？你看，哥哥就比你勇敢。哎，到你了，来来来来，怎么了？有人来啊！来，过来。来，给我玩一回。哎呦，摸一下都不行啊！这搞什么？啊，这么现实啊？这样可以了吧？哎，还没玩好呢。我一下可以了。那这个能玩几下？啊？随便玩。哎呦我的妈！慢慢的啊，好吃吧？哎呦！就你慢一点，咬到我手了。活该！哎，关你屁事！有人。哎，等一下，把这喝了再走。哎呦，苦的要死！好了，少啰嗦！我跟你讲，你今天不喝了，来，你不要走。喝什么喝？哎呀，不喝了。来，我看你敢走来。一，二。没事，让我喝悠悠的。回面去。有人。哎，好。怎么啦？吃不下啦？来，再吃一口，把这一点点吃掉，好吗？真吃不下啦？哎，肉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滚！就想吃好的。商量人。回去，自己玩去。你也是神经。哎。怎么
别烦人啊，听到没有？走开走开。哎，陪我，乖乖，自己去玩一回好不好？去啊去啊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走着呢啊！坐下来，听到没有？现在才来吃饭啊？我们都吃过了，妈妈在刷碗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吃好了？要不要再来一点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又在抽烟吗？我照你抽！跟妈妈过马路，天会黑，人会变，3分的感情7分甜啊！跟爸爸过马路，今天在我家的门前有一头小河，河流就在这。这什么玩意儿？哎呀！ I'm a lover, live a touch, I'm just a kind of girl. I'm a perfect type for one white night. Yes, I'm a kid, quick, doesn't make me bitch. I don't really care, no, no, no. 快点走啊！哟，仔仔，去买菜的。是的哦，你看那个懒样，来，你看，跟阿姨打个招呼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哟，仔真乖。陈姐，脸色怎么那么难看？是不是最近没休息好啊？是哦，新房在装修，还差点钱，正在到处借。哎呦我的妈！钱这干嘛？哎呦，怕我找你借钱哦。拿过来，快点！你看这个小东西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哇！我分了啊！哎，你不是讲过不喂的吗？怎么又喂上了？哎呀，没喂哦，就尝一小口。都喂几袋了？啊，不会不会。还一小口。怎么办？老爸不给吃哦。啊？你在干什么？有人我给出去骂人啊！你再骂一个试试啊！啊？呀，长脾气了是吧？哎，去咬它。来，我看你敢咬我啊！没事，咬。呀，好了。来，我看你再咬一个试试啊！去，咬它没事啊，妈妈在这，快！妈了吧你！真的不能再喂了。没事，吃了这个，今天就好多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分了啊！